继续来看台南盐水100年制糖厂趴园20年了。台南市政府甲文化部开2亿4千万打造糖厂影视基地，内底有清朝、有日本时代甲大稻埕的街景，希望2021年对外开放了后，互台湾的影视产业更加有发挥的空间。 路做边厝啊、城门，还佫挂伫门口花灯甲玻璃啊，这拢是清朝汉人市场的街路景色。伊是台南盐水区的华来糖厂影视基地，由台南市政府甲文化部合作打造的。台南市长黄伟德甲公共集团董事长陈玉秀嘛拢亲自到场视察。它除了说戏剧上有这么多的深的历史、真实的历史现场回复的这个琢磨之外，还有很多文化、观光、教育上的意义。这个影视基地分做3个区域，分别是时代场景区、影视制作服务区、甲文化体验服务区。我们来当提供专业的摄影，未来嘛规划电影院、电影空间，用来推广影视活动。如果现在有这个景，就变成一个新的景点，我相信对于地方文化观光的带动是很重要的。 影视基地有计伫2021年会正式对外开放，希望带予台湾的影视产业有更较多发展空间。